Hello，大家早安，欢迎回到 Jasper 频道。今天呢是2023年的5月24号，我要来带大家走 Mueller Hart 这个 trick。但我今天不会走到 Mueller Hart， 因为现在是5月嘛，已经到冬天了。然后我没有比较像样的装备，比如说像雪靴啊，或是那种凿子啊之类的器具，我就普通的登山鞋，所以我已经很快走到 Sealand Towns 那边去看一下雪景。如果还没到 Sealand Towns 就很多雪的话，我可能也不会上去，就是以安全为重啊。那我现在人在位置是在 Mountain Cook 这边的 White Horse Campsite， 这边是 Hooker Valley、Kia Point 还有 Mueller Hart 的步道的起点，然后。那边有一个厕所，然后这边也是一个 campsite， 在这边可以睡觉，然后隔天早上直接去登山。但这边睡觉蛮冷的、啊，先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我们今天要走的是下面这个 Sealand Towns， 2.5K。因为在更往山上走的话，可能会有 avalanche。雪崩的危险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中间的交界点，在这里。整个 Mountain Cook 呢，主要大家住的地方都在这边 ，Mountain Cook Village。然后我刚刚起灯点是在这个，开始录的时间是在这个 White Horse Campground， 就是露营地。然后如果你住在 Village 的话，你可以走这个步道到这边，大概好像要一两个小时，这边走过来大概只要15分钟。然后我刚刚走出的三个步道呢，就是这个 Kia Point 步道，这个最短，大概一个小时就可以来回。大家最常走的是这个 Hooker Valley Trail， 去看 Hooker Lake， 这个来回应该3到4个小时吧。然后我们今天要走的是，其实是 Mueller Hart Trail， 就是同一条，但因为 Mueller Hart 是终点，我可能上不去，因为这边太高了。应该很多雪，我就走到一半，就要走到 Sealand Towns 这边。刚才遇到一个法国人来这边旅游，然后他前一阵子才去台湾玩，他觉得很喜欢台湾。就是在这边旅游的过程中，其实偶尔会遇到一些外国人，然后就跟他分享啊，在这边旅游的故事，或是跟他分享台湾这样。来这边就是无止境的阶梯啊。因为这个阶梯都是很陡的那种，45度往上的。这要配好书，不然到上面一定会很累。越往上面走，这边步道旁边已经开始有雪出现，不知道走多久，有没有一半，真的蛮累的，因为它那个步道高低差很。跨距很大，跨很大步，现在腿很酸呐、啊。Mountain Cook 今天很清楚，天气有够好的、啊。刚刚有一个登山客从 Mueller Hart 下来，他说雪没有很厚，如果没有工具的话，说不定也可以尝试上去看看。耶、yeah, ，我们走到了 Sealand Towns， 比想象中的还要快。所以就是我们有一个小房，叫做 Sealand Towns。It's crazy. Yeah. Yeah. We have GoPro. Yeah, I have. How does it look? Oh, nice.I just want to record it, the day trip. Yeah. Yeah, over here.结冰之后的 Sealand Towns， 这边是水，这边就是石头，哇、哦，很酷耶！好吧，走一小段没有那么滑的看看。往山上走的话，因为会积雪，所以我们要依靠这一根去看我们的方位。那里有一个，那里有一个。
沿着这个去走，下雪的时候会很容易迷路啊。全部是雪景，那我觉得我应该走不上去了，实在太累，手脚并用了，要自己判断路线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攀爬需要怎样的技巧。现在时间下午1点整，我才刚从 Sirian Terrace 走上来没多久，然后看到这一片雪景，看这太难走了吧？漂亮是很漂亮，但是想到要沿着这个步标这样一直往上走，你看它沿着那边走，哎，不知道怎么走上去了，花很多时间呢、啊。今天比较晚出发。没关系，预热号我们下次再来，好吧？这边跟雪景拍出来照就好了。嗯，好吧，再见喽。主要是自己人爬有点危险。刚才走下来的那个时候，地板是蛮滑的。那个雪有些那种已经被压过的那种雪，它非常表面非常滑，那有阶梯走的话就比较稳。但刚刚自己判断路线实在是有点难呢、啊。Hello 大家，我们回到 Sirian Terrace 阶梯的起点啊，我们完成了 Sirian Terrace 一日来回，其实不会很难啊，大概一两个小时，大概两个小时上去，一个小时下来左右。现在时间大概下午2点，但这个天色让我觉得好像看到4、5点，就是一个太阳要下山的感觉。还好我刚刚没有继续往上爬，因为刚下山的时候真的是蛮滑的。好了，
那今天跟大家分享，Civilian Cars 录到了，就到这边。如果大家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追踪我的 IG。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